第一步啊，我们先在这个我的城市的根目底下新增一个文字档，哈，然后名称的话叫 EN 区，副档名是点 TST。那这里面呢，请你就任意先输入几个层级吧，这个层级大概就是你模拟一下就可以了哈。好，那所以第一个啦哈，我如果已经层级都有了哈，那第二个的话，你想说，哎，那我要怎么样可以把这个层级在档案里面的层级放到这个 scope 里面去？OK，哎，特别注意哦，所以哦，这个也是还蛮常遇到的，就是说我要怎么样哦，可以把档案的资料读到这个 scope 里面去？哎，如果读到 scope 的话，那我就不需要一笔一笔输入了哦。那当然比较笨的方法是吧？我记得好像现在有些人哈，直接把它一列印下来，然后再一笔一笔敲到系统里面去，这样子当然很浪费时间。最聪明的办法是什么？直接干脆哦，把档案打开，读到 scope 里面去。哎，那这样如果可以读到 scope，这样的话，我们这个部分就不用做了，直接就可以知道说哈，到底这个里面有几个学生。然后总分几分，平均几分，最高最低分，通通都可以列出来了。只是说要怎么做哦？当然这个地方哦，第一个你需要啊知道什么了？我要如何可以把外部的档案哦读到 Python 里面的方法？OK，所以啊这个地方的话，第一步我们会需要呢读取档案。OK，那我要怎么样读取档案哦？这个地方的话，各位可以参考一下云端白板里面的第几页呢？OK，第四页地方读取。那首先的话呢，我要读取档案哦，在 Python 里面，实际上呢，非常的简单。OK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就三行。首先第一个啦哈，一样我在那个 Python 里面开一个空白文件。如果说我今天呢要读取什么，读取刚刚那个什么 ENG 点 TST 的话，那首先第一个哈。我们需要用到 Python 里面的一个物件呢，就是档案物件。好，那也许我给它名称叫 F 好了。F 等于什么？Open。其实还蛮直觉的。接下来的话，就 Open 有点像是开哪个档。那接下来你只需要跟他讲说，那个档案在哪里？那如果是在相同的根目底下，你就不需要跟他讲说在哪一个磁碟机的哪个目录哦。你直接给他那个档名跟副档名就可以，所以哦，我们刚刚是在根目底下哦，所以是在一样的目录里面，那我就直接打什么？打它的档名跟副档名，好，这第一个。第二的话呢，逗点，哎，你要做什么？你要读还是要写？哎，那我要读，所以哦，读的话呢，直接打一个 R 就可以了。哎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它就会帮我把 EN 区的档案哦。帮我读到 F 物件里面了。接下来的话，如果我想要怎么样，把那个 ENG 里面所有的东西读到我的程式里面，放在一个变数里面，S 好了哈，S 这个变数里面的话，那我 S 等于什么？F 里面有个方法叫做点什么？它里面哈，如果要读的话哦，特别是哦，总共有比较常用的叫。有三个，各位可以看到，read 指的是全部读取，realize 是指的是读一行，realize 呢是读全部的行。那因为呢哈，我们的这个档案里面哈只有一行，我把这个字放大一下，字怎么放啊？字型放大是啊，稍微大一点好了。OK，好，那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今天啊想要把这个全部读，当然三个方法其实都可以，你们可以试试看哦。我用 read 好了。OK，好，那我就把这个读到的东西 print 出来，print s。那我执行给各位看一下啊，其实你会发现哦，在 Python 里面读档还蛮简单的，就这样，open read，然后 print 啊，执行。哎，那各位可以看到。这个时候的话呢，他就帮我把什么，把刚刚的这个档案里面的东西哦读进来。可是哦，跟各位讲一下哦，我已经读进来了，但问题呢，它是读到一个自串变数里面哦。哎，那可是你想说，老师，如果说我今天希望放在串列里面该怎么做？哎，特别注意哦，如果说你要把像这样的形态变成一个串列的话。
这个时候的话，你可能需要呢学另外一个，这个自创里面的一个方法，有点像是那个 Excel 里面的资料剖析啦。各位应该有用过资料剖析，像这个资料剖析，不知道各位没用过类似资料剖析，可能比较常见吧。像这个啊，如果我今天把这个资料贴到这里好了，那剖开来啊，资料里面有个资料剖析。明白吗？然后资料剖析的话呢，就按照什么分隔符号嘛，逗点，有没有？按照逗点，然后呢，帮我切开来就放在这里，他就帮我什么切开来了？这些，有没有类似的？那其实在那个Python 里面有一个类似的语法叫做 split，也就是说第一步了，这三行就是读取档。第二步的话呢，我们会利用一个 split 的一个方法帮我切割，那我就可以把它切割到 scope 里面。OK，所以我把它改一下假设读进来的东西，把它做什么？做切割切割的话就是什么？切割完之后呢，放到 scope 里面好了，等于什么？刚刚 scope 是先一个空的，我直接切割，它就直接放在串列里面。S 这个变数里面有一个叫 split。那 split 的话呢，你要跟他讲说，你要用什么方式去做切割？那我用什么逗点帮我切割？切割完之后的话呢，那我再把它 print 出来，print 什么 scope？好，那这样的话其实有没有切割完之后执行？那各位可以看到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本来是一个字串，它就会被切割成一个串列，OK，然后分别把里面的乘积分别放在这一个串列里面，OK，但是呢还是有个问题，什么问题？这个串列里面它放的是文字，那如果你用文字的话，假设你要拿来做加总的话，很抱歉，如果是文字没办法加总，OK。也没办法计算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如果你要做加总的动作，你必须怎么样？再来完成一件事，就是把里面的所有的资料全部转换成什么？转换成 int 或者用 evo 也可以啦。那你想说，老师很简单啊，我可以怎么样？我可以在外面包一个什么？加包个 int 括弧。那不就是可以把那个 scope 转换成那个 int，如果你把它执行，你会发现它会出现错误，跟你讲说 type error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说 int 这个函数它的那个参数，这里面的参数你必须是 string 你不能是一个 list 为什么？因为 list 里面有放太多个字串了，那我 int 只能够一次处理一个哦。所以，如果你要呢，要把里面全部转型的话，你必须一个一个读出来，一个一个转型，再存回去，这样才可以哦。OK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你不能直接在外面包一个 int，而势必怎么样，要一个一个把它抓出来转型。那我要怎么样一个转型特别注意哦，这边的话你可能需要怎么一个一个读出来做转型，这个就比较麻烦了。那怎么样一个一个读出来这里的话呢，你就需要跑一个回圈，for i in range，这个前面有用过了那这个 range 的话呢，就是基本上就是把这一个 scope 里面的所有的资料通通读出来，然后转型之后再存回去。那它里面的资料呢，当然一定从零开始到 len。好，其实这个地方用 len OK 了就是算里面到底有几个。那反正呢，它一定是从零开始，从编号零嘛，到 len 的前一个嘛。OK，所以刚刚全部读取的话，写这样就 OK 了。冒号，甚至跟各位讲啊，其实零是可以省略的，你打这样也可以了，更精简。OK，如果你不理解，没办法，你就保留没关系那再来的话呢，如何把这个 scope 里面的东西转型完之后存回去，其实写法很简单。
就是哈、哦，把它原来的位置放个 i，啊，后面的话加一个转型之后，所以加一个 int，转型之后的话呢，就是这个东西。意思就是说哈，哎，帮我把我这个哈里面的资料哦，一个一个读取之后呢，转型为 int 之后呢，再帮我存回原来的位置。OK，所以哦，特别注意哦，这一行啊，其实是没有什么太特别的，就是全部读取之后，再转型为 int 之后存回去。OK，那、啊、当然你也可以把这个 int 改成 evil 了。如果你担心说里面会有小数点的资料的话，啊，那你就用 evil，OK，也 OK，没问题。如果你里面都是整数的话，那用 int；但是如果有小数点，那你用 evil。不确定的话，用 evil 也比较保险哈、哦。好，啊，最后的话呢，我们就再把转型完之后的这个 scope 哈、哦，再 print 一下，确定一下呢，它是不是哈、哦，全部都帮我转换成整数了。啊，转换成数字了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应该是那个文字嘛？哦，啊，这个是转完之后再 print，看一下。这个时候各位可以看到啊，原来的资料形态是这样，原来的哦，这个是原来的。转换完毕之后变这样子。OK，哎，那如果你假设全部都转完之后的话，那后面就好办啦、啊。后面什么？到底呢？这里面有几个学生？总分多少？平均多少？最高分、最低分？那其实哈、哦，我们这里呢，当然就不需要重写程式了。其实刚刚有写过的哈、哦，你其实直接可以拿刚刚的这个程式的下半段哦，直接把它复制贴到这个下方，其实就可以了。因为我们用的名称也一样啊，哈，scope。那因为它是一个串列嘛，所以基本上它就算完了，总共几个学生，那一样哈、哦，因为里面已经转成什么，转成那个数字，所以用 sum OK，然后呢，除完之后呢就是平均了啊，最高最低，哎，所以哦，也就是说前面写过的程式哦，直接拿来贴就好了啊、哦，也就是说啊，其实这个地方刚刚讲的哈、哦，最重要第一个外部读取啊、哦，用 read 这个。第二个的话，切割，因为里面有那个逗点，所以切割 split。第三个的话呢，转换出来之后的资料，读出来之后，它会是里面全部都文字，所以转换成数字，再做后面的东西，那就大功告。我们来执行给各位看一下哦。所以哦，其实什么事都不做，执行，你会发现哦，从这个档案里面呢，可以知道说啊，这里面有13个学生，总分全部偷偷加在一起。就是1006分哦，平均77点多，最高98分，最低54分，哎，这样的话呢，报表就做出来了。OK 哈、哦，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哈、哦，哎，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最重要是外部读取档案哦。其实你会发现啊，读取档案还真的还蛮方便的。啊，再切割转型哈、哦，试试看哦。